Boston Mitchell 是来自印度新德里的帅气小伙，强悍的手臂肌肉令他在网络上颇为出名，拥有接近40万粉丝，而他今年仅仅只有22岁，真乃英雄出少年。说起其健身经历，更多的是因为自己当初太过瘦削，他经常羡慕电视机中的健美运动员，羡慕他们的强壮体格，而他经常被同学嘲笑说很难看，骨瘦如柴，看起来就像是吸毒的，这辈子你就这样了，这一度令他感到十分悲伤。所以他在16岁那年就决定用健身改变自己，刚开始他是在家练的，在 IT 上他回忆道，当初他每天都过得非常沮丧，但又不知道从何练起，于是父亲跟他说，你可不练练俯卧撑呢？听到这句话之后，他仿佛得到了灵感，既然如此，那就从俯卧撑开始吧，从每天100个开始，增加到每天300个。此后他并不满足于俯卧撑，还陆续增加了引体向上、自重深蹲等简单徒手动作。为了增加块头，他每天需要带2到3盒饭到学校，并省出零花钱购买健身杂志，帮助自己增长知识。虽然很多人经常嘲笑他，你再练也练不出什么样子，但他并没有放弃，依然努力的去训练，在家练习半年后进入健身房训练。如今他已22岁了，从没想过自己会练出这样的体型。然而他仍不满足于自己的成就，依然想突破自己的极限。他认为人的潜力真的很大，但很多时候总会被外界因素影响。他对很多人的这个行为表示不解，尤其是有些人总是将自己的精力花在找女朋友上，天天想着怎么取悦女孩，给她买这个礼物那个礼物，这有意义吗？更尴尬的时候，最后你还没得到别人的芳心。与其如此，你倒不如将这些时间拿出来，用来提高自己，用来学习或者是健身。所以他一直到如今都没有找过女朋友，拍摄的很多都是和母亲的照片，因为他未来还有更高的目标，就是去国际健美舞台上证明自己。为此他一直在努力奋斗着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